为啥要玩第二支账号？因为第一支账号那个好友满了，然后很多观众要玩，就没办法加好友，所以这一支就专门直播用的，可能还蛮高的，四五千的话可以考虑抽。但没满，没上，还没快速出弯。到现在还是不会撤身。哎，不小心弹射出来了。为什么后面都没人？谢谢俊可可的福袋啊！为什么我要跑完的时候中你？因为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跳到后面读取画面，然后你就可以马上下一场，然后他也不会有掉分的问题，就是比较快可以进入下一场游戏的意思。后面也都没人上来，太小，每只要单分。哇，少接一个。就激动，只有火。这游戏我觉得真的是靠时间叠出来的。我看好下几场，不是一直按住，手太肥。34场，二现在的数据。现在用哪一把键盘 ？K70。耶，白银一二。
好卡哦，为什么？哦，我会了，加快速出弯就好了。我小圆点都在旁边，很烦。可以啦，快速出弯就可以了啦。这也中双甩好了，要不然这个加速大家没吃到。然后绵延到最后，有一点累格。这里都撞柱子。跑个二八，27，刚好高帧率是开的，然后高清显示是开的，闪电模式是关的。哦，黄金来，机场了，现在。43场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100场内白金应该可以。哇，我以为落地还有个喷。
你表弟了。可以啦，可是你要跟他讲直播少看、啊，眼睛要顾啊，不要小时候就戴眼镜。我是甩已经没放掉了。万几下去了，每一种方法总是一定有一把最适合他的刀。我不厉害啊，我就。这样玩得很差。有我食物还是太多了。啊，换太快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包哥。我的 No Live 直播时间从这个月开始正式改为8点到11点喽，日期则是一样为每周的1、3、5、6啊，大家要牢记直播时间哦，记得来 No Live 找我玩哦。